根据着这国安局的统计，对去年到即马呢，已经有51个台湾人入境中国时阵，互中国去查，人数也增加的趋势。另外，路透社也曝光有一寡伫咧中国的外资企业，即马也会烦恼家己的台湾员工，无细致就去违反规定，互中国安罪名。即马也开始伫咧咨询专家的法律意见咯。 去年到现在，大概已经有15位的国人在进入到陆港澳的地区遭到中共的拘留审判。那另外有51位的国人在入境的过程当中遭到中共的留置巡查。那我们觉得案例有增加的趋势。中国去年制定反间谍法，今年佫有订改大毒22条，保守国家秘密法。国安局表示，台湾人入境中国防留地巡查的数量有增加。 陆委会6月也甲中港澳的旅游警示灯号提悬到柑仔色。国安局表示，捌伫政府部门做事、参与公民行动，科技人员风险拢较悬。曾经在政府部门服务过，特别是我们的国安系统或军警部门，参与一些相关的公民的团体的活动，那可能有涉及到对中国自由民主人权的批判。再来是曾经在高科技产业，那有涉及到高科技机敏科技，对机敏科技的。根据外国媒体路透社报道，因为中国这寡新的规范，有一寡伫中国做生意的跨国公司，烦恼家己的公司员工可能无意中踏着中国的红线，开始咨询专家的法律意见。法律专家认为，中国一贯的手法就是用无清无楚的法条，限制中国人威胁台湾人，甚至看到连外国人的行动言论都想要控制。这套东西一直是中国跟对香港国安法跟那个最近维护国家安全条例对香港一模一样的东西。中共的集权的秘密就在于它不确定性。 他不可能把东西写确定，这种情况是创造个极高的不确定性。长期关注香港、台湾人权议题的律师宋波表示，中国正在透过立法向我宣传这寡方式，带来推塞台湾属于中国的观点，而且看过其他意见的声音。宋波建议政府咱要有方法，共款带来向我反驳中国的意见，唔通互国际上只存中国的声音甲观点。记者郭文正由台北报道。